晏，啟蒙之喜，登科甲底，左右逢貴，知遇之恩。科名顯揚，雷霆萬鈞，上落平安，出入平安，四季平安，一帆風順，身體健康，五福臨門，事事順境，生意興隆，步步高升，學業進步，百業興旺，金玉滿堂，大吉大利，如意吉祥，馬年亨通。